作为国会本周通过的综合支出法案的一部分，美国参议院外交关系委员会、美国国会中国委员会联合主席、美国参议员鲁比欧欢呼要在支持自由西藏的同时，对中国采取强硬措施。鲁比欧支持一项规定，要求国务卿在颁布后90天内确定是否对东突厥散维吾尔族和其他穆斯林少数群体的成员进行破坏，构成暴行。在今年早些时候，鲁比欧在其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中加入了类似的措辞。鲁比欧说，越来越多的证据表明，中共在东突厥散对维吾尔族和其他主要穆斯林少数民族的恐怖和系统的侵犯人权和犯罪行为。现在是美国政府明确评估证据并正式确定暴行的时候了。鲁比欧强调，2021年继续需要努力通过维吾尔族强迫劳动法，特别是需要确定这种强迫劳动的性质。他说，中国共产党正在通过各种罪行挑战21世纪和世界民主，因此继续在这方面开展工作是非常重要的。中国再有5所高校被美国增补到实体制裁清单。至此，中国的国防棋子全部入选，被列入制裁清单之后，从美国企业进口产品需获美国当局的批准，形同技术封锁。美国商务部就因侵犯人权、南海军事化和窃取美国商业秘密而将数十个中国实体发表声明。这7子除最新上榜的北京理工大学、南京航空航天大学和南京理工大学之外，还有上次入选的西北工业大学、北京航空航天大学、哈尔滨工业大学、哈尔滨工程大学。据介绍，上述高校分别参与中国军工、兵器、装备、航天、电子信息、化工与材料等项目。据介绍，被美国列入实体制裁清单的企业或高校，如从美国企业进口产品需经美国当局的批准，形同技术制裁。中国通过刑法修正案，将刑事责任年龄由14岁下调至12岁。据中国央视新闻报道，全国人大常委会12月26日表决通过刑法修正案，其中规定，已满12周岁不满14周岁的人犯故意杀人罪、故意伤害罪致人死亡，或者以特别残忍手段致人重伤或者严重残疾，情节恶劣，经最高人民检察院核准追诉的，应当负刑事责任。据中国最高检察院的一份报告，近年来一些低龄未成年人实施的恶性犯罪案件，对被害人和社会造成严重伤害。阿富汗情报当局称，他们捣毁了一个与恐怖组织有关的中国间谍小组，10名中国公民被捕，其中至少2人与塔利班分支恐怖组织哈卡尼网络有关系。喀布尔当局要求北京道歉。印度时报引述阿富汗外交官和国家安全官员的消息指，阿富汗国家安全局本月中突袭扣押10名中国公民，指控他们在首都喀布尔从事间谍和恐怖活动，并与中共国安有关。报道说，这是阿富汗当局多年来首次以间谍罪逮捕中国人。阿富汗当局此次逮捕行动中破获了枪械、弹药和氯胺酮粉末以及其他罪证，其中1名被捕者承认为中共情报机构搜集情报。日本出现2起冠病变种病毒株感染病例后，决定全面禁止所有非公民入境5周。共同社报道，这项措施将从12月28日起实施，直到2021年1月底。声明中指出，将对在日本拥有居留证的外国人和日本公民实行检疫，并指出将与包括中国和韩国在内的11个国家和地区进行商务旅行安排。日本厚生劳动部宣布，在该国机场隔离检疫的5人中，发现了传播速度更快的变形病毒。该人有前往英国的旅行史。